有电不走，我们看一下这台车，打开钥匙有电，拧动电门没有任何反应。经过检查，这台车呢竟然是电机护耳，3个护耳没一个有用的，全部都不工作。经常搞维修的朋友们都知道，电机护耳损坏一般都是1个，最多2个，很少有3个护耳同时损坏的。这个电机到底是怎么回事？3个护耳会同时损坏呢？就在我们拆电机象限的时候，发现有一根电机的象限和电池的正极连在了一起，看上去应该是电机象限发热，把这个电源的正极线给它烧化了，连在一起了。不过这2根线烧在一起，一般都会造成控制器损坏，这个怎么会是电机护耳损坏了？我们拿一个新的电机试了一下，控制器是好的，那就确定这个电机护耳确实损坏。我们现在拆开看一下它是怎么损坏的。据这个车主呢，当时车子拉的可能有点超载，拉的货有点多，拉了1000多斤，走着走着突然间就停了。这个电机用手转起来也不沉，应该里边线圈也没有烧。那护耳是怎么损坏呢？我们打开发现这个电机里边干干净净的，像新的一样。大家都知道，一般这个电机护耳损坏基本都是进水，这个电机里边真的是太干净了，一点水都看不到，这里边跟新电机没有任何区别。我们现在把这个护耳给它拆掉，我们观察一下。这个护耳拆掉之后，我们看到这个护耳根本没有一点进水腐蚀的痕迹。那这个电机护耳是怎么损坏的？大家知道吗？我也是看不懂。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护耳给它更换上去，看这个电机能不能正常运转。这台电机是这台车原装的电机，已经用了有10多年了。这个车子品牌厂家应该现在已经没有了。这个电机里边干干净净的，一点进水的痕迹都没有。大家说是这个车主把这个车子保护得好，还是这个车子质量本身就比较过硬呢？好，现在我们新的护耳已经更换上去，扎带固定好之后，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装回去，看一下我们这个电机能不能正常运转。看到这里，大家知道这个电机的护耳是怎么损坏的吗？知道的可以在评论区里打出来。电机护耳损坏的原因一般都是进水，但是这个电机并没有进水。我们现在电机安装好之后，插上修车宝，我们检测一下护耳能不能正常运转。3个指示灯交替闪烁，这个已经可以正常运转了。我们现在把电机装回去。我觉得这个电机护耳损坏很有可能就是这个护耳供电电压过高造成的。具体是怎么过高的，我们目前还不清楚。但是我们检测这个控制器输出的护耳电压目前是正常的。大家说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了这个电机护耳损坏呢？电机安装好之后，这个已经可以正常运转，没有任何问题了。如果是护耳供电电压造成的护耳损坏，很有可能这个车子骑不了几天，护耳还会损坏。大家说会不会出现这种情况？